吴君如爆料说呀，这个圈内有一个吉欧女，四大天王全部被他给拿下了，唯独只有刘德华没有。刘德华听说后啊，这个吉欧啊，吉欧很好啊，我也很喜欢吉欧。吴君如听见华仔的回应后啊，马上就笑出了声。吴君如说，不是你说的那种吉欧了，是吉男人的床。刘德华瞬间愣住了，于是就问吴君如这个人是谁。吴君如悄悄地对刘德华耳朵说了一句话，刘德华听后啊，马上就笑出了声。华仔说，好了，我现在知道了，我之后也去找他了。吴君如的一番话几乎惹怒了香港所有的女星，特别是那些曾与四大天王合作过的女明星，比如关之琳、刘嘉玲、邱淑贞、袁咏仪、李嘉欣、周慧敏、林志玲，还有这个王祖贤，还有吴倩莲呢。在这一期节目的热播后，这些女明星赶紧选择站出来是发声了。特别是啊，这个袁咏仪还曾在采访的过程当中怒怼吴君如。袁咏仪说呀，这吴君如就是故意的，话只说一半，压根也说不清是谁，这不就是明摆着让观众去猜吗？吴君如无意之间说出了名字，看来这个吉优女是谁，也只有刘德华知道了吧。关之琳与刘德华的关系最好，当年两个人还被扯出了绯闻关系。邱淑贞作为一大性感女神，自然也会引人怀疑。李嘉欣当然也是与几个富豪啊是有牵连。刘嘉玲倒是没有闹出什么绯闻，但她当时被神秘带走3小时，这事儿还真的说不清啊。周慧敏是作为一代女神，她与四大天王的关系走得也是很近。林志玲一直都表示自己很欣赏刘德华，甚至之前还在一次活动中脱下外套，露出性感的后背，拥抱刘德华。王祖贤和吴倩莲倒是没有什么绯闻，但王祖贤和四大天王的合作比较多。吴倩莲的话是因为刘德华有一首歌唱的就是他。吴君如还问刘德华，那么多女明星喜欢你，你是怎么控制自己的呢？刘德华说了，可能自己比较傻吧。你们觉得吴君如口中的说的这个吉欧女到底是谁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